黑袍纠察队第5季大结局播了，结果豆瓣评分直接跌到了 6.9 分，刚开播那会儿这剧可是 9.1 的高分，现在剧评都是骂烂尾的。不过我把整季追完之后，觉得用烂尾来定性这次的崩盘其实没聊到点子上。最后这集剧情其实挺直接的，屠夫带着黑袍小队杀进白宫，那时候祖国人已经把总统干掉了，整个白宫乱成一团，双方拉扯了半天，喜美子突然放了个冲击波，祖国人的超能力直接就没了。接着屠夫拎起一根撬棍，硬生生把祖国人给敲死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前面几季怎么打都死不掉的大魔王，最后2集让人用一个科学道具给报销了，难怪网友吐槽这战斗力崩得像同人小说。其实仔细想想，这个套路我们看的太多了，主角们快被逼死了，突然来了个转机，反派在最关键的时候被废掉超能力，最后英雄用最原始的物理手段搞定收尾，随便数数，满大街的超英电影都是这个一模一样的骨架。咱们往前倒一下超英的历史，这种题材诞生在2战前夕，大家刚熬过经济大萧条，如果说它仅仅提供了安全感，其实把这个类型聊简单了。这么多年下来，它其实是个巨大的情绪容器，这里面有老美的国家叙事，有那种根深蒂固的个人英雄主义，还有战争年代留下的创伤代偿。到了2战之后，它又顺理成章的搭上了消费文化的快车，顺便满足了关于男性力量的幻想。再到千禧年以后，面对各种突如其来的大事件，它又成了宣泄灾难焦虑的出口。这套财富密码用了80年，底子稳得很，无非是每过几年换个紧跟时代的新包装。2019年黑袍刚出来那会儿，大家都觉得这剧太反叛了，因为他把超英的底裤给扒了。他告诉观众，要是现实里真有超能力者，他们绝不是什么救世主，这些人其实是资本、媒体还有公关团队批量生产的商品。镜头前面他们在完美微笑，镜头后面全是在搞利益交换，甚至杀人灭口。沃特公司根本不关心什么正义，他们就是在运营一个偶像男团。祖国人也从来不在乎拯救世界，他天天盯着自己的粉丝支持率。第1季播完的时候，大伙都觉得这剧真敢拍，把这层虚伪的遮羞布撕得痛快。演到后面，祖国人这个角色已经超越了普通反派的定义，他更像是一个塞满了时代情绪的塑料桶，里面装满了疯狂的权力崇拜，还有媒体造神和民粹主义。粉丝越疯他就越安全，这种荒诞的逻辑被他演活了。到第5季，他完全成了一个空心人，虽然武力值爆表，但一辈子都在祈求别人给你点赞，没人真正爱他，他自己也丧失了爱人的能力，他就是一个被权力和大体制活活捏出来的空壳子。看到后面，大家其实都不太在乎剧情怎么编了，大家就是来看祖国人的，看他能疯到什么地步，或者能暴露出多少脆弱。这个角色能撑足5季，纯粹是因为他写的太写实了，跟剧情好坏关系不大。坏就坏在这里，黑袍这剧天天嘲讽超英，结果自己根本没跳出超英的五指山。你们复盘一下这5季的套路，无非是主角团闹内讧，接着感情大爆发，然后谁谁谁又黑化了，世界末日再次升级，最后大家又靠着爱和愧疚强行和解，顺便再留个大坑给下一季，就这么反复折腾。到了第5季结尾，屠夫拿撬棍把失去超能力的祖国人敲死，接着开始迷茫，再自我救赎，最后每个人都找到了自己的归宿。这种情感走向跟他天天骂的那些漫威和 DC 电影一模一样，主角付出了惨痛代价完成复仇，然后活下来迎来新生活。我们在爆米花电影里看了无数遍的结局，最后在黑袍里又看了一遍，所以这也难怪观众会炸锅。大家倒不是觉得这剧纯粹变烂了，关键是有一种被骗的感觉。黑袍当年可是给了大家一个高调的承诺，摆出一副老子跟外面那些妖艳贱货不一样，老子专门砸超英饭碗的架势。结果到了大结局，他端上来的却是一碗最标准最安全的超英工业流水线大米饭。这种货不对版的失望，比普通的剧情烂尾让人难受多了。毕竟之前大家把它捧得太高，现在摔下来就疼得太真实，评分数字的暴跌就是观众被晃点之后的真实反应。而且这里头还有个挺讽刺的事，黑袍一开始是拿着锤子去砸超英流水线的，结果拍着拍着他自己不知不觉也变成了流水线上的熟练工。角色的成长路径被固定了，每季末尾的危机套路也被固定了，什么时候给观众喂狗血，情绪都有一套标准流程。他掉进了自我复制的死循环里，原本想当那个揭穿神话的叛逆少年，最后自己却变成了神话工业里的一颗螺丝钉。大结局有个细节挺有意思，祖国人没了超能力以后居然开始求饶了，
他流露出了普通人那种对死亡的极度恐惧。这一幕其实抓得很准，那些被强行捧上神坛的偶像，一旦脱掉那层外壳，底下其实空空如也，就是一个怕死的小老百姓。戏里的祖国人活成了这样，现在市场上的很多超英流水线产品差不多也是这个德行。如果把特效、套路公式，还有故意设计的那些情绪爽点全部拿掉，这片子到底还剩个啥？这个问题黑袍问了整整5季，结果到最后他自己也迷失在里面，没能给出个像样的答案。